张嘴巴打呼真的很影响和谐，尤其是住一个宿舍的。重点是每天都张着嘴巴睡觉，时间久了真的会越变越丑。这个牌子是德国进口的闭嘴呼吸贴，它不仅做成人的，而且还做儿童的，你就知道它有多安全了。就是可以做到让你把嘴巴闭上的同时，还可以保持呼吸，和市面上那种传统的 X 的那种呼吸贴不一样，全部都是那种亲肤的溶胶，而且这个布料也是透气的无纺布，就算是那种绵绵皮，你戴一夜也不会觉得不舒服。上面全部是这种透气孔，撕下来的时候也不会留下一点点胶，也不会痛。就是你把它戴在嘴巴上睡觉的时候，它只是嘴巴合上了，不是堵上了。具体的工作原理你们自己就点开去看一下，大致就是让我们养成一个肌肉记忆。这一盒里边有20片，一天一片的话，它现在是买2盒，然后送3盒，到手一共100片。尤其是夫妻之间，如果有一个睡觉特别浅的，或者马上要上学一起住宿舍的，如果你睡觉真的是喜欢张着嘴巴，而且会打呼的话，然后发现自己变得越来越丑的话，你真的赶紧去买。